谢谢你陪我过去的十年，谢谢你包容我有很多 不完美的地方，还有许多就是让你生气的地方，可是你都很乐意的去接受，那也帮助我成长。希望我们未来的日子可以一起努力，迈着我们的目标去实现我们的愿望。我还船期间娶了你，就我答应你，我担起这个重任，我会好好的照顾你，陪伴你，永远一辈子，我爱你。我的童年是非常美好的，就是有爸爸讲故事给我听，然后有妈妈就是督促我功课跟就是顾我的起居，然后都过得非常的开心。然后后来上到中学大学之后，他们依然是我的支持，就是有什么问题都还是可以跟爸妈讨论，我觉得这种关系是非常好的。even是到现在我是已经工作了，有什么问题还是会就是找爸爸妈妈讨论，所以我非常感谢爸爸妈妈作为我的支持，然后也是我家也是我的港湾，虽然人在台湾，可是支吾还是让我会很想回来，也是因为爸爸妈妈在这边，然后作为我非常强力的支柱。另外我也非常感谢就是传奇的爸爸妈妈，谢谢你把传奇教得这么好，让他那么温和，那么的就是对个性那么好，所以就是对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今天你配合了燕如跟传奇弟兄成为夫妻，我们向你献上满心的感谢和赞美。主，我们恳求天父，你就祝福这对新人，使他们在生活中能够彼此相爱、彼此相顾、彼此尊重。主，恳求你祝福他们的生命，结出丰盛的果子，也能够成为多人的祝福。
感谢爸爸妈妈，感谢天父上帝，让我能够在这么美满快乐的家庭中长大。那从小你们都陪伴着我们，给我们满满的爱，让我能够在一个健康、一个快乐、一个家庭的环境当中长大。让我们在出去念书的时候，也让我们能够无后顾之忧，能够好好的来念书，拿出来工作。谢谢爸爸妈妈。谢谢岳父岳母，就是也养育岳母长大，他们接接纳我进许愿的人心。婚姻的事甚为贵重，是上帝所设立的，暗指着基督与教会联合的奥秘。婚姻的事也因基督之灵格加利利加纳而壮观，所以不可轻忽草率，必当恭敬郑重，敬畏上帝的心，与这两个人承此婚姻大礼。不要对新郎新娘说，你们现在站在上帝面前，应当记得唯有爱心与忠贞乃是快乐家庭的基础。你们应当常常记得，世上没有别种的结合比婚姻的结合更为可爱，没有别的誓约比你们现在要立的约更为神圣。So here I bow to live